第十七题，下列何者导电性最差 ？A. 二 B 铅笔的笔芯，笔芯是由石墨做的，石墨是唯一可导电的非金属元素，所以二 B 铅笔可以导电。B 的钛合金制的眼镜框 ，C 的黄铜制的水龙头，这都是由金属铸成，金属是电的良导体，所以它们也会导电。猪，阳明山火山口的硫，硫是非金属，非金属是电的不良导体，所以它不太会导电。所以第十七题问我们说，下列何者导电性最差？我们答案选的是猪，阳明山火山口的硫。